谢娜在娱乐圈的好人缘是众人皆知，太阳女神的称号果然名不虚传。5月6日，陈乔恩发微博为谢娜庆生，亲爱的太阳女神，生日快乐，一直这样美好的温暖的发光着，今年生日肯定特别的不同呀，永远都被幸福紧紧抱着啦啦，爱你。蒋欣也在下方回应，她真的是太阳女神，给大家欢乐向上的力量，一个生日受到这么多明星的祝福也是没水了，为你们的友谊打 call。 随看娱乐整理报道。